刮刮乐，乐乐刮，乐乐爱刮，刮刮乐。Hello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乐刮日常，我是乐乐。来了，朋友们，来，超级幸运，继续来挑战一把啊！超级幸运，这个面值是福利彩票啊，50面值的票，50面值，51张。这一包的话是一共20张，1000块一包啊，1000块一包，来继续来挑战。目前的活动也是说是单张中10000送10000，中10万送10万啊，中50万送50万，中100万再送100万啊！来，活动非常给力，来继续搞起来。规则说一下啊，它是有3局游戏，第一局出现奖金可以中奖，第二局出现3个烟的兔符可以中奖，第三局我们的号码和中奖号码一直可以中奖啊。这3局游戏，来看票号啊，票号这一边这一个是124930啊，124930，福彩票它是单面引啊，一共是51张，20张，1000块一包。好，来，这是它这个由于版面排版问题，它中间会夹一张，这是。这一张是000，然后100，下一边是101啊。来，我们先刮这一个，先把这个100来给它开刮啊。我们直接由于版面比较长啊，版面比较长，我们直接横着啊，3张全推啊。2下完事，来看这一局啊，奖金没有中奖，这个相同的兔符有没有？2个烟的兔符啊，三个烟的兔符。这边没有，来看这一个14号，哦，14号这一张没有中啊，这张没有吧？第一张 pass 了，第一张 pass， 来看第二张，下一个继续，奖金没有，相同的3个烟的兔符，这一个没有，然后看这边17号，17号也没有啊，17号没有，来下一张。奖金还是没有啊，来看这一个第二局，屠夫3个烟的屠夫没中，5号，好的，5号也是没了啊，5号也是没中，奖金这边有一个60啊，奖金这边有一个60，然后看这边屠夫有没有，3个烟的屠夫没中，这一个2号，02号也是没中啊，那么这是第一张奖项中一个60。中60，来下一张，奖金没有，相同的图符3个，这边放大镜啊，放大镜中一个50，十八号没有，这不是一个50张吗？这一个是累计110块，中50，来看下一个。奖金没有，屠夫没有，19号也没中啊，来下一张，奖金没有，3个烟的屠夫这边中一个，这是70的奖啊，中一个70，16号没中啊，这边没有，刚才是110，这是累计180块，中70。下一张继续，奖金没有，3个烟的屠夫，3个屠夫没有，这边1号，好，1号也没中，继续搞起来，好，奖金又中一个60，然后看这边相同的屠夫没有，这边5号也没了，5号也没中，这一个60刚才是180了啊，换成180，那么这是一个累计240啊，中60。下一张，好，奖金又来一个，这是一个80元，相同的图符看一下没有，这一个5号这一个也没中啊，这是一个240，然后加一个80，这是一个320，中80。奖金没有，奖金没中，来看这一局屠夫没有，看这一局三号这张没中啊，3号没中，来看下一张，奖金没有，屠夫没有，十号还是没有啊，
看继续这一个奖金没中，三个沿途服，这是多少？这是100万吗？10万？看这一个七号还是没中啊？七号也是没有，下一张。奖金这边有一个60啊，60，然后看这边图符的奖没有，这一个5号也没了，刚才是一个320，这是一个380块，刚才是320，来继续，奖金没有，然后图符的奖图符也没中，18号也没中，来继续冲刺，后面肯定还有奖啊。奖金没有，图符呢？图符看一下，这边没有三个一样的了。来看这一个17号没中。这个第三局游戏好像还没中奖的吧？第三局游戏好像还没中啊。奖金没有，然后图符也没有啊。15号还是没有，15号也没中。来继续，刚才是380了啊，来看后面这几张啥情况，这一个没了啊，然后上层的图符看一下，04号这边中一个70啊，4号中一个70，这边就没有了，刚才是380，这是一个450块啊，中70，450中70，来继续下一张。奖金没有，相同的图符也没中，这个是05号，5号也没中啊，这是目前才450了啊，450，来继续看最后一张啊，来吧，到最后一张了，走你有没有？奖金没中，相同图符也没中啊，看这一号还有吗？我靠，一号也没中啊。那这样这边就 pass 了，这边没了，最后一张没有中奖吧？啊，最后一张没中啊。那这样这边的票，这个超级幸运啊，50面值的，1000块一包，这是最后返奖是一个450块啊，450块，这个450的奖有点低了啊。之前的话，经常有朋友说到这个票啊，可能返奖的话。有460到500比较多啊，比较常规奖啊，这一次确实是体验了一把啊。好，这个票的话，总体来说，目前来说，奖金分散的比较多啊，60、50、60、70、80都有，然后后面上面就是100，所以说的话，毕竟是50的票，挂的比较少，有机会的话再继续挑战。好，公益彩票，乐善人生，我们下期见，拜了个拜。